当你每天早晨站在镜子前，凝视着这副躯壳时，你的内心究竟充满了什么样的情绪？是对于渐渐爬上眼角的皱纹感到恐慌，还是对于不完美的体态感到焦虑，亦或是为了那隐隐作痛的关节而感到沮丧？我们生活在一个过度崇拜肉体的时代，社会不断告诉我们，身体就是我们的一切，是我们存在的唯一证明，因此我们必须耗费巨资去装饰它，为了延缓它的衰老而精疲力竭。然而，这种对于肉体的过度关注，恰恰是现代人深层焦虑的根源。我们赋予了这副皮囊太多的权利，让它成为了我们情绪的主宰。一旦身体出现微恙，我们的精神世界便随之崩塌。这绝非智者所为。斯多葛哲学并不要求我们厌恶身体，也不像某些极端的苦行僧那样主张通过折磨肉体来升华灵魂。这种做法在斯多葛看来同样是愚蠢的极端。塞内卡曾深刻地指出，我们的身体既不是我们的主人，也不该被视为必须被摧毁的仇敌。它仅仅是一个暂时的居所，是灵魂在地球旅途中必须携带的行李。试想一下，当你出门旅行时，你会照顾好你的行李箱，确保它完好无损，以便装载物品。但你会因为行李箱上的一道刮痕而痛不欲生吗？你会因为行李箱的陈旧而觉得自己的人生毫无价值吗？绝不会，因为你知道行李只是工具，而旅行的意义在于旅人本身。这正是我们应当持有的态度。然而，大多数人却活反了。我们成为了这副躯壳的奴隶，每天为了满足他的欲望而疲于奔命，为了他的舒适而牺牲了内心的宁静。艾比克泰德这位伟大的哲学家本身就是一位跛脚的奴隶，他的身体残缺不全，受尽了病痛的折磨，但他却拥有着比任何帝王都更自由的灵魂。他告诉我们，身体并不属于我们真正能够控制的范围，它属于身外之物，会受到遗传、意外、疾病和时间的侵蚀。如果你将幸福建立在一个你无法完全掌控的东西上，那么你的生活注定会充满恐惧与不安，因为你随时可能失去它。这种恐惧会让你变得软弱。我们必须清晰地划分出一条界限，你作为一个理性的存在，与你的肉体并不是同一个概念。你的身体只是包裹着神圣理性的粘土与泥浆。马可·奥里略身为罗马皇帝，虽然拥有无上的权力，但他的身体却十分虚弱，常年被胃病和失眠困扰。在无数个无法入眠的寒夜里，他在日记中写道：不要让肉体的痛苦蔓延到灵魂的领域。这意味着，当身体感到疼痛时，那仅仅是神经的信号，是生理的反应。但如果你因此感到我不幸或我很悲惨，那就是你的判断出了问题，是你允许肉体的感觉绑架了你的理智。这种区分是获得自由的第一步。很多人误以为斯多葛主义者是不关心健康的，这是一个巨大的误解。事实上，保持身体的健康是被允许且值得追求的，但它的地位必须被摆正。在斯多葛的价值体系中，身体健康属于优先的中性之物，也就是说，如果有选择，我们当然更喜欢健康而不是疾病，更喜欢强壮而不是虚弱，因为一个健康的身体能更有效地服务于我们的理性，让我们更好地履行社会责任。但是，关键在于不执着。如果命运夺走了我们的健康，如果衰老不可避免的到来，我们不应该感到被剥夺，因为我们从未真正拥有过它，它只是自然暂时借给我们的工具。现代社会的广告不断向我们贩卖一种恐惧：如果你不够美、不够瘦、不够健康，你就没有价值。这种观念像毒药一样侵蚀着我们的心灵。我们看到无数人为了整容而冒险，为了练出肌肉而服用药物，这背后其实是一种深层的生存焦虑。我们试图通过控制身体来对抗死亡的虚无感，但斯多葛学派冷静地告诉我们，无论你如何保养，这副躯壳最终都会回归尘土，这是宇宙的规律。任何试图对抗自然规律的行为都是徒劳且痛苦的。真正的力量来自于接受身体的脆弱性，并在这种脆弱中依然保持灵魂的高贵与坚韧。试着想象一下，如果你的灵魂是一位驾驶员，而你的身体是一辆汽车，你会定时保养这辆车，给它加最好的油，但你绝对不会因为车子的一个轮胎漏气就觉得自己作为驾驶员的能力丧失了。
你是那个握着方向盘的人，你有权决定车子往哪里开，而不是让车子决定你的目的地。当这辆车最终报废无法使用时，你会优雅地走出车门，继续你的旅程，而不是抱着方向盘痛哭流涕。这就是我们与身体应有的关系，爱护它，使用它，但不依赖它，更不被它定义。这是一种超然的智慧，也是通往内心宁静的必经之路。然而，要达到这种境界并不容易，因为肉体的感觉是如此真实且强烈。饥饿会让我们愤怒，疼痛会让我们恐惧，性欲会让我们意乱情迷。我们的神经系统似乎被设计成要不断干扰我们的理性思考，这就是为什么我们需要透过长期的哲学训练来夺回主权。这不是要我们变得麻木不仁，而是要在刺激与反应之间建立一个缓冲区。当身体发出信号时，理性能够冷静地审视它，然后做出最符合美德的选择，而不是像条件反射的动物一样被本能牵着鼻子走。在接下来的内容中，我们将深入探讨斯多葛学派提供给我们的具体心智工具，这些不仅仅是理论，而是可以实际操作的思维技术。我们将学习如何运用二分法来重新定义健康与疾病，如何透过预演不幸来降低对肉体痛苦的恐惧，以及如何像马可·奥里略那样，在身体极度不适的情况下依然保持思维的清晰与人格的完整。这是一场关于自由的战争，战场就在你的体内，而胜利的奖赏是一个无论外在环境如何变化都无法被摧毁的强大内心。准备好了吗？让我们不再做自己身体的囚徒，而是成为这座神圣殿堂的真正主人。我们要学会用一种全新的眼光看待自己的双手、双脚和躯干，它们不再是焦虑的来源，而是我们实践美德、造福世界的工具。现在，请深吸一口气，感受气息在肺部的流动，意识到这只是生理机能的运作，而那个正在观察这一切的你，才是永恒不灭的理性之光。让我们一起踏上这条重塑身心关系的智慧之路。要将我们从对肉体的焦虑中解放出来，仅凭意志力的喊话是不够的。我们需要精确的手术刀来切割那些错误的观念，而斯多葛哲学提供的第一把手术刀就是著名的控制二分法。艾比克泰德在手册的开篇就雷霆万钧地宣告，有些事情是我们能控制的，有些事情是我们不能控制的，而我们的身体不幸地属于后者。这听起来可能有些反直觉，你可能会反驳说，我当然能控制我的身体，我可以决定去跑步、去节食、去吃药。但请仔细分辨这里的细微差别。你能控制的是去照顾身体的行为和意图，但你无法绝对控制这些行为产生的结果。你每天坚持吃健康的食物，去健身房挥汗如雨，这确实展现了你的自律，这属于你完全掌控的意志范畴，是值得称赞的美德。然而，即便你做到了这一切，遗传基因的突变、突如其来的病毒感染，或是马路上失控的车辆，依然可以在一瞬间摧毁你的健康。如果你将自信和快乐建立在拥有一副完美的身体这个结果上，那么你就是在与命运赌博，而且庄家永远是自然法则。斯多葛主义者并非不努力，而是像一个精明的射手，他会专注于瞄准、调整呼吸、完美的拉开弓弦，这是他能控制的。至于箭射出后是否会被一阵怪风吹偏，那就不在他的控制范围内，他不会因此而崩溃。理解了这一点，我们就能从根本上消除对于衰老和疾病的恐惧，因为我们不再试图扮演上帝的角色去强行扭转自然的进程。当皱纹出现，当体力下降，我们不再将其视为个人的失败，而是视为宇宙季节的自然更替。就像树叶在秋天会变黄一样正常，我们依然会寻求医生的帮助，依然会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但我们的动机改变了，不再是为了恐惧死亡或讨好他人的目光，而是为了让这个暂时的居所尽可能整洁，以便理性灵魂能够不受干扰地居住其中。这种心态的转变会让你瞬间卸下沉重的心理包袱，获得前所未有的轻松感。接下来我们要运用第二个强大的工具，那就是马可·奥里略反复使用的客观表象法。这是一种剥去事物光鲜外衣，直视其本质的思维训练。现代社会喜欢将肉体神圣化，
商品化，用各种滤镜和修辞来包装欲望，让我们对某些身体特质产生近乎疯狂的迷恋或自卑。但这位罗马皇帝教导我们，要像解剖学家一样冷静地审视这一切。所谓的美食，不过是死去的动物尸体；所谓的高贵紫袍，不过是染了贝壳血的羊毛。而那令无数人神魂颠倒的性爱，在生理学上也仅仅是短暂的抽搐和粘液的分泌。这听起来似乎有些煞风景，甚至有些残酷，但这正是治疗我们对肉体过度执着的良药。尤其当我们被虚荣心或情欲冲昏头脑时，当你因为自己没有超模般的身材而自卑时，试着用这种客观的眼光审视那些让你羡慕的身体。它们同样是由骨骼、肌肉、脂肪和体液组成的生物机器，同样会排泄，同样会散发异味，同样会腐烂。剥去了社会赋予的虚幻价值，所有的身体在生物学层面上都是平等的，没有哪一副躯壳比另一副更高贵。这种视角的转换能帮助我们瞬间斩断嫉妒和自卑的根源，让我们将注意力回归到真正能区分高下的领域，那就是我们灵魂的品质。同样的逻辑也可以应用在我们最害怕的肉体疼痛上。当病痛来袭，我们往往会陷入一种灾难化的叙事，我们会对自己说，这太可怕了，我受不了了，我的人生完了。斯多葛学派告诉我们，真正让我们痛苦的往往不是疼痛本身，而是我们对疼痛所附加的判断。疼痛只是神经末梢传递给大脑的一个电讯号，告诉你某个部位组织受损，这是一个中性的信息。而我好惨是你自己加上去的主观剧本。我们要学会将感觉与评价剥离开来，就像把肉从骨头上剔除一样前进。试着在下一次感到疼痛时做这个练习，闭上眼睛，专注于那个疼痛的点，问自己，现在这一秒，这个感觉真的超出了我能忍受的极限吗？通常情况下，答案是否定的。塞内卡曾说过一句极具洞察力的话，疼痛要么是剧烈的，要么是长久的，但它不会既剧烈又长久。剧烈的疼痛通常很快会结束，或者导致死亡，那痛苦也就结束了。而长久的慢性疼痛通常是可以忍受的，我们可以学会与之共存，不要去预想未来还有多少痛苦，只要专注于当下这一刻的忍耐，你会发现，任何单独一瞬间的痛苦都是你的意志力可以承担的。我们要警惕第二支箭的伤害，这是古老的智慧，也深深植根于斯多葛的实践中。第一支箭是身体遭遇的实际创伤或疾病，这是命运射向我们的，我们无法躲避。但第二支箭是我们因为这个创伤而产生的怨恨、恐惧和自怜，这是我们自己射向自己的，而且往往比第一支箭更毒、更痛。一个真正的斯多葛主义者会拔掉第二支箭，他会承认，是的，我的腿断了，这很痛，行动不便，但他绝不会接着说，这是不公平的，我是个废人。他会止步于客观事实，拒绝进入情绪的渲染，从而保留了内心的尊严与平静。此外，我们还应当学会将身体视为一种借以修行的道场，而不是单纯享乐的工具。当身体健康强壮时，我们利用它来服务社会，帮助他人，保护弱者，这是在顺境中实践节制与正义。当身体生病虚弱时，我们利用它来练习耐心、坚韧和对命运的顺从，这是在逆境中实践勇气与智慧。无论身体处于什么状态，它都有独特的价值，都是灵魂展现美德的舞台。如果你只在身体健康时才觉得活着有意义，那你就是浪费了生命中将近一半的修行机会。因为疾病和衰老是每个人必经的课程，我们必须明白，身体的舒适区往往是灵魂的停滞区。现代人为了追求极致的舒适，发明了各种工具来伺候这副躯壳，恒温的房间、柔软的沙发、代步的汽车。我们恐惧任何一点点的不适。然而，斯多葛哲学鼓励我们主动去拥抱一些受控的不适，比如偶尔洗冷水澡，尝试短期断食，或者是睡在坚硬的地板上。这不是自虐，而是为了提醒身体谁才是老大，是为了证明给自己看。即便没有那些舒适的条件，我也依然能活得很好。我的快乐并不依赖于这些外在的物质享受。这种自愿的困苦练习能极大地增强我们的心理免疫力。当你习惯了主动挑战身体的极限，
当真正的厄运降临，当你被迫处于恶劣的环境中时，你就不会像温室里的花朵一样瞬间枯萎，你会淡然一笑，对自己说，这没什么大不了的，我早就练习过这种感觉了。你会发现，身体其实比你想象的要坚韧得多，它有着惊人的适应力，只是你的浇灌让它变得脆弱了。通过适度的磨练，我们不仅强健了体魄，更重要的是，我们锻造了一颗无所畏惧的心。在这个过程中，我们要时刻保持一种幽默感和抽离感。当你的肚子因为饥饿而咕咕叫时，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只需要喂食的宠物在吵闹，你安抚它，但不被它激怒。当你的膝盖因为天气变化而酸痛时，你可以把它看作是一个老旧的零件在发出咯吱声，你关注它，但不为此忧心忡忡。这种将身体客体化的技巧，能让我们在享受身体带来的便利的同时，不至于深陷其中无法自拔。你是那高高在上的观察者，身体只是你在这场人生戏剧中穿住的戏服。我们也要警惕社会对于完美健康的过度营销，这是一种现代迷信。健康产业告诉我们，只要你吃这种药，买那种器材，你就能永葆青春，这是一个美丽的谎言。斯多葛主义者接受人体的局限性，我们承认人体是一个会磨损、会故障的生物系统，承认这一点不是悲观，而是最极致的现实主义。当我们不再执着于不可能的完美，我们就能在不完美中找到安宁，我们就能在每一次呼吸、每一次心跳中感受到生命的奇迹，而不是总是盯着那些不够好的地方看。至此，我们已经掌握了控制二分法来区分意图与结果，学会了用客观表象法来剥离痛苦的恐怖外衣，也懂得了利用自愿的不适来强化心智。这些都是防御性的武器，帮助我们抵御身体带来的负面情绪。但在斯多葛哲学的武库中，还有更深层次、更具进攻性的智慧，那就是如何将身体的必死性转化为生存的动力，如何站在宇宙的视角来重新审视我们这微不足道的肉身。下一章我们将进一步探讨如何利用这些工具来应对现代生活中具体的挑战，并引入一个更宏大的概念：我们不仅仅是独立的个体，更是宇宙大生命体的一部分。当你意识到你的身体物质其实来自于星辰，最终也将回归于星辰时，你对于当下肉体得失的计较将会变得微不足道。让我们继续这场灵魂的攀登，去俯瞰那更壮阔的风景。既然我们已经学会了如何从内部防御肉体带来的痛苦，现在我们必须将视野转向外部，去重新审视身体在社会与宇宙中的真正功能。斯多葛哲学强调世界主义，即人类是同一个巨大身体上的不同肢体。马可·奥里略曾用牙齿的上下咬合、双手的互相配合来比喻人与人之间的关系。这意味着你的身体不仅仅是属于你的私有财产，它是你履行社会职责、服务共同利益的唯一工具。如果我们只将身体视为展示魅力的展览品，那我们就彻底辜负了自然赋予我们手脚的初衷，因为手是用来劳动和帮助他人的，而不是用来装饰和炫耀的。在当今这个图像泛滥的社交媒体时代，这种观点显得尤为珍贵且具有革命性。我们每天花费数小时在滤镜、角度和修图上，试图向陌生人展示一个并不存在的完美形象。这种行为在斯多葛看来是一种精神上的病态。我们将身体景观化了，变成了一种寻求外部认可的货币。当点赞数不如预期时，我们便感到自我价值的崩塌。斯多葛主义者会问，你锻炼肌肉是为了在镜子前自拍，还是为了在邻居搬家时能有力气伸出援手？你是为了看起来健康，还是为了拥有充沛的精力去完成你的使命？动机的差异决定了你是身体的奴隶还是主人。苏格拉底是斯多葛学派的精神先驱，据记载，他相貌丑陋、秃头、凸眼、大腹便便，完全不符合当时雅典的审美标准。然而，他却是全希腊最迷人的人，无数英俊的青年才俊围绕着他，被他的智慧与灵魂的光芒所吸引。这给了现代人一个强有力的启示：真正的魅力从来不来自于胶原蛋白的含量或肌肉的线条，而来自于内在性格的强度与思想的深度。
如果你过度修饰外表，却忽略了灵魂的修养，就像是用黄金去装饰一个装满垃圾的盒子，外表越光鲜，内在的空虚与腐臭就越显得讽刺。我们还要警惕现代社会对于抗衰老的病态痴迷，这是一场注定失败的战争，且耗费了我们宝贵的生命资源。广告商将皱纹描绘成需要被治愈的疾病，将白发视为羞耻的标记。但斯多葛学派认为，衰老是自然过程的一部分，就像果实成熟会变色一样自然。塞内卡提醒我们，生命的长度不取决于时间，而取决于内容。许多人为了延续肉体的存活而小心翼翼地活着，结果却从未真正生活过。如果我们将大把的时间和金钱都扔进了对抗衰老的无底洞，那我们就没有资源去建设那个不会衰老的精神世界了。这种对抗自然的态度还体现在现代人对生物骇客或永生的追求上。我们试图通过科技手段无限延长肉体的使用期限，虽然保持健康无可厚非，但如果其背后的驱动力是对死亡的恐惧，那么这种追求就是一种奴役。斯多葛主义教导我们拥抱命运，这意味着要爱上你命运中的一切，包括你会衰老、你会生病、你会死亡这一事实。一个智者不会祈求上天多给他几年光阴，而是专注于如何让当下的每一刻都充满美德的光辉，因为有质量的生命比单纯的长度重要得多。当我们把身体看作是服务的工具时，我们对疾病和残疾的看法也会发生根本的转变。如果命运夺走了你的双腿，你依然可以用双手去写作、去拥抱；如果夺走了你的视力，你依然可以用语言去传播真理，去安慰他人。历史上有无数斯多葛式的英雄，他们在身体支离破碎的情况下，依然展现出了惊人的人格力量。这告诉我们，只要理性尚存，就没有任何身体的障碍能阻止我们履行作为人的义务。我们应该关注的是还剩下什么，并将其发挥到极致，而不是哀叹失去了什么。此外，对于身体的正确态度还能净化我们与他人的关系，尤其是亲密关系。如果我们过度迷恋肉体，我们在看待他人时也会不自觉地物化对方，将对方简化为一堆肉块的组合，从而陷入无尽的欲望与占有欲中。马可·奥里略常常提醒自己，在看到俊男美女时，要运用理性的 X 光去透视其本质，这不是为了抹杀美，而是为了不被表象所迷惑，从而看到对方作为一个理性存在者的真实价值。只有当我们不再是肉体的猎手时，我们才能建立起真正基于灵魂共鸣的深刻连结。我们还应当学会从宏观宇宙的视角来看待我们的物质构成。科学告诉我们，组成我们身体的每一个原子都曾经是燃烧的恒星的一部分，在我们死后，这些原子会重新散开，成为泥土、树木，甚至是其他人的一部分。赫拉克利特说，万物皆流，我们的身体就像是一条河流，物质不断地流进流出，没有一刻是静止的。既然这副躯壳本质上只是宇宙物质的暂时聚合，我们又何必对它的某个瞬间状态如此执着？这种宏大的视野能让我们瞬间从对小肚腩或脱发的微观焦虑中抽离出来。在日常生活中，我们可以练习一种简约的身体管理。斯多葛主义者不是苦行僧，我们吃喝，但我们不暴饮暴食；我们穿衣，但我们不追求奢华；我们运动，但我们不痴迷。我们给予身体恰到好处的照顾，让它保持在最佳的功能状态，既不亏待它，也不溺爱它。就像一位骑手照顾他的马，他会喂饱它，刷洗它，是为了让马能跑得快，跑得远，而不是为了把马打扮成花瓶供人观赏。这种中道的生活方式能帮我们节省下大量的精力和时间，投入到更值得的事业中去。同时，我们要学会预演身体的崩坏，这在斯多葛练习中被称为预想不幸。这不是悲观主义，而是为了增强心理韧性。试着在冥想时想象，如果明天我失去了右手，我该如何生活？如果我罹患了重病，我该如何保持快乐？通过这种心理彩排，当不幸真的降临时，你就不会惊慌失措，因为你已经在脑海中演练过无数次了。你会发现，即使失去了健康的身体，你依然有能力构建幸福的生活。这种自信是任何保险单都买不到的。我们也要警惕社会强加给我们的羞耻感。
现代文化常常让我们为身体的自然现象感到羞耻，体味、体毛、排泄、月经等等。但狄欧根尼等犬儒学派哲学家斯多葛的近亲早就指出，凡是自然的就不是可耻的。只要我们保持清洁和基本的礼仪，就不必为了迎合社会的洁癖标准而过度焦虑。一个自信的斯多葛主义者能够坦然接受自己作为一个生物体的所有特质，他不会因为自己是人而感到抱歉。另一个重要的修炼是关于疼痛的意义转化。当身体遭受痛苦时，我们可以将其视为一块试金石，一个检验我们哲学修养的机会。古希腊摔跤手渴望强大的对手来证明自己的力量。同样，斯多葛主义者将病痛视为命运派来的陪练。你可以在疼痛中练习不抱怨，练习将注意力转移，练习在限制中寻找自由。每一次你成功的在剧痛中保持了心灵的平静，你就向助圣贤的境界迈进了一步。你的灵魂就在这场与肉体的博弈中变得更加强壮。最后，我们要明白，身体是你与这个物质世界互动的唯一界面，它是你感知阳光的温暖、微风的轻抚、亲人拥抱的媒介。斯多葛哲学虽然强调理性，但并不否认感官的价值。我们应该感恩身体，让我们体验到了这个世界的丰富多彩，但同时要保持警觉，不要沉溺于感官的享乐中无法自拔。我们要像一个懂得品酒的专家，浅尝辄止，品味其美好，但绝不酗酒。这种超然的享受才是对身体最大的尊重。至此，我们已经构建了一个完整的身心防御体系，从内部的认知重构到外部的社会功能定位，再到宇宙视角的升华。我们不再是那个站在镜子前焦虑不安的受害者，而是一个清醒的观察者，一个利用肉体来创造价值的行动者。但这一切的思考最终都要归结到一个终极的问题：当这副躯壳的使用期限到达尽头时，我们该如何面对最后的告别？在最后的篇章中，我们将直面死亡这一终极话题。这不是为了制造恐惧，而是为了赋予当下的生命以极致的紧迫感和意义。既然身体注定要消亡，那么我们该如何利用这有限的时间，活出无限的价值？让我们一起走向这段旅程的终点，去寻找那个能让我们微笑着与身体告别的答案。当我们将视角从个人的悲欢拉升至浩瀚的宇宙时，我们对于肉体的执念便会瞬间显得微不足道。试着在夜深人静时仰望星空，想象那无穷尽的时间长和与广袤无边的空间。在这样的维度下，你那副被你视为珍宝的躯壳不过是宇宙尘埃的短暂聚合。马可·奥里略常做这样的观想：构成我们身体的物质在几十年前还散落在泥土、水分和空气中，而在几十年后，它们又将分解，重新参与到宇宙的物质循环中去，变成树木的养分、野兽的血肉，甚至是下一代人类的身体。意识到这一点，我们便能明白，我们从未真正拥有过这个身体，我们只是在一段极短的时间内有幸租用了这些原子。既然是租来的东西，那么当租期结束，房东也就是大自然要求收回时，我们又有什么理由感到愤怒或惊讶呢？艾比克泰德用了一个极其精妙的比喻：当你的孩子夭折或者你的身体残废时，不要说我失去了它，而要说我归还了它。这不是冷血的自我安慰，而是一种对宇宙法则的深刻洞见与顺从。就像你在图书馆借了一本书，阅读完毕后归还是一件理所当然的事，你不会因为要把书还回去而痛哭流涕。相反，你应该感谢这段时间的阅读带给你的知识与乐趣。同样的，我们应该感谢身体这几十年的陪伴，让我们体验了生命，然后优雅地将它交还给大地。这种勿忘必死的练习，并不是为了让我们活在恐惧中，恰恰相反，它是为了赋予当下极致的生命力。当你看着自己的手掌，意识到这双手中有一天会变得冰冷僵硬，无法动弹时，你现在每一次抚摸亲人，每一次握笔书写，每一次举起重物，都会变得无比珍贵和神圣。你会停止用垃圾食品和无度的懒惰来浪费这个身体的使用寿命，你也会停止为了微不足道的瑕疵而对它吹毛求疵。死亡的背景将生命的图像衬托得更加鲜艳，它让我们不再像将活10000年那样挥霍时光，
而是像战士一样，把每一天都当作最后一天来战斗。很多人恐惧死亡，是因为他们错误地认为身体就是自我的全部，身体的消亡意味着我的彻底毁灭。但斯多葛主义告诉我们，死亡仅仅是灵魂与肉体的分离，是理性从这个沉重的、会腐烂的皮囊中解放出来的时刻。苏格拉底在临行前毫无惧色，甚至还开玩笑地嘱咐朋友别忘了替他还一只鸡给医神，因为他将死亡视为一种治愈，治愈了生命这场漫长的疾病。对于智者而言，身体有时就像是一个狭窄的牢笼，限制了灵魂的视野，而死亡则是打开牢门的钥匙，让我们回归到宇宙理性的浩瀚海洋中。我们还要像马可·奥里略教导的那样，将死亡看作是一种自然的生理过程，就像出生、成长、消化、排泄一样平常。既然我们对于婴儿的出生感到喜悦，为什么要对老人的离去感到恐惧呢？这两者都是自然神秘运作的一部分。恐惧死亡就像是恐惧树叶在秋天飘落，是一种极其幼稚且反自然的情绪。我们应当培养一种成熟的顺从。当身体的机能开始衰退，当结局的信号出现时，我们不该像各被硬拖下舞台的蹩脚演员那样哭闹挣扎，而应该优雅地鞠躬谢幕，感谢导演给了我们演出的机会，无论这出戏是长是短。这种态度能让我们在面对绝症或突发事故时展现出惊人的尊严。当医生宣判坏消息时，普通人可能会崩溃、否认、怨天尤人，但斯多葛主义者会冷静地点头，因为他早就预料到了这一刻。他会利用最后的时间去安排事务，去安慰家人，去展现最后的勇气，而不是浪费在无用的恐惧上。这就是哲学的力量。它不能阻止死亡的到来，但它能剥夺死亡手中最锋利的武器——恐怖感。我们无法决定何时离开，但我们可以决定以什么样的姿态离开。这是我们最后的，也是最神圣的自由。现在，让我们回顾这段旅程，重新确立我们与身体的契约。我们不再是身体为敌人，因为它是我们灵魂的居所和工具。虐待它就是虐待我们自己。我们也不再是身体为神明，因为它脆弱、短暂且不属于我们。崇拜它就是崇拜灰尘。我们走的是一条中道。我们会像爱护一匹良马一样爱护身体，给它健康的食物、适度的锻炼和必要的休息。但我们时刻勒紧缰绳，确保是骑手在决定方向。我们享受健康的快乐，但也做好了随时失去健康的准备。在任何情况下，我们都不会让肉体的状态动摇内心的宁静。在这个充满外貌焦虑和健康恐慌的时代，这种斯多葛式的身体观是一剂强效的解毒剂，它将你从无休止的比较中解放出来。你不必羡慕别人的腹肌或美貌，因为你知道那只是皮囊的差异，与灵魂的高贵无关。它将你从对衰老的恐惧中解放出来。你不必为了遮盖白发而焦虑，因为你知道那是智慧成熟的标志，是自然季节的更替。你将获得一种坚不可摧的自信，这种自信不依赖于你是否年轻、是否强壮，而依赖于你内心那份不可征服的理性与美德。试着想象一下，从今天开始，你不再是那个看着镜子挑剔自己的人，而是一个住在身体里的观察者。当你感到疲惫时，你像对待老朋友一样安抚身体，辛苦了，休息一下吧。当你感到疼痛时，你像对待战士一样鼓励身体，挺住，这只是神经的信号。你与身体建立了一种合作伙伴的关系，但你永远保持着董事长的否决权。这种抽离感会让你感到前所未有的轻松。你不再背负着沉重的肉体包袱前行，而是驾驭着它，在人生原本崎岖的道路上飞驰。这也是对现代消费主义陷阱的最强反击。当广告商试图告诉你，你身体有缺陷，需要买这个产品来修复时，你可以淡然一笑，因为你的价值体系早已不在他们的操控范围内。你不需要名牌来装饰你的身体，因为你的品格就是最耀眼的勋章。你不需要整容来获得自信，因为你的智慧就是最强大的气场。你省下了大量的金钱和精力，将它们投入到真正能让生命增值的地方：阅读、思考、创造、爱与服务。你变成了一个极简主义者，不是生活上的贫乏，而是精神上的富足。这种哲学还能让你成为一个更好的人。当你不再过度关注自己的肉体感受时，
你的注意力就会自然地流向外界，流向他人的痛苦与需求。你会发现，忘记自己的身体，往往是关爱他人的开始。一个整天担心自己这一点点痛，那一点点痒的人，是没有余力去同情别人的。只有当你超越了肉体的束缚，你的灵魂才能真正的伸展，去拥抱全人类。斯多葛主义的终极目标从来不是独善其身，而是通过自我完善来更好地服务于人类共同体。身体就是我们献给这个世界的祭品。我们还要明白，痛苦和疾病有时是命运赐予的特殊礼物。尼采曾说，杀不死我的，必使我更强大。虽然他不是斯多葛派，但这句话与我们的理念不谋而合。每一次身体的极限挑战，都是一次灵魂的淬炼。就像在大火中燃烧的木头，木头身体最终会化为灰烬，但火光灵魂却照亮了黑暗。不要诅咒你身体的缺陷或病痛，那是你独特的燃料，利用它燃烧出不屈的火焰，让周围的人看到，即使在最破碎的躯壳里，也能居住着最伟大的灵魂。这是一场持续一生的修行。你可能会失败，可能会在某个清晨再次因为皱纹而叹息，可能会在某次病痛中再次感到恐惧。这没关系，我们都是凡人。关键在于，当你意识到自己偏离轨道时，能否迅速运用我们今天讨论的工具，控制二分法、客观表象法、预想不幸、宏观视角，将自己拉回来。斯多葛主义不是要求你成为完美的圣人，而是要求你成为一个不断进步的战士，每天都在与自己的本能进行摔跤，并在每一次倒下后重新站起来。亲爱的朋友，请记住，你是那个永恒的观察者，你是那一点神圣的理性火花。你的身体是你暂时的圣殿，请保持它的清洁与庄严，但也请随时做好走出圣殿的准备。当你不再执着于这副皮囊，你就没有了弱点；当你不再恐惧肉体的消亡，你就拥有了真正的生命。这份自由不在遥远的未来，而在你改变观念的当下这一秒。从现在起，当你走出家门，感受阳光洒在皮肤上的那一刻，请在心中默念，这是一份礼物，我感激它，但我并不依赖它。让这句话成为你的护身符，陪你走过人生的春夏秋冬。无论你的身体是强壮还是虚弱，是年轻还是衰老，只要你的灵魂是清醒的，你就是这个宇宙中最强大的力量。最后，我想邀请你加入这场思想的革命。如果你愿意尝试用斯多葛的智慧重新定义你与身体的关系，如果你渴望获得这种不受外界干扰的内心宁静，请在评论区写下我是灵魂的主宰。这不仅是一个留言，更是你对自己立下的神圣誓言。我们每周都在这里解读古老的智慧，对抗现代的焦虑。不要让这段视频成为你大脑中划过的又一个信息碎片，让它成为改变你生活的起点。如果你觉得这段内容对你有价值，请订阅我们的频道，并分享给那些正受困于身体焦虑的朋友。让我们一起在这个喧嚣的世界里修筑起一座坚不可摧的内心堡垒。我是你的斯多葛哲学导游，我们下期再见。愿理性之光永远照亮你的道路。